你们六代女团的中文也太卷了吧！米奥的 gay 文直播说中文。你们喜欢吃中国菜吗？我最喜欢的是小笼包啊！闯中很用心呀，又想起中文狂魔郑雅贤的现场。你们刚才的表演吗？我们第一次在音乐节上为大家带来开场舞台，有一点儿紧张，也很激动。Baby Monster 就是除希腊掌管舞台的神。